火到了国外。三蹦子究竟是如何制造出来的？现在我们一起来看看巴铁师傅是如何靠纯手工打造一辆经典三蹦子的。仅凭一些薄薄的铁皮和细细的钢管，这些巴铁师傅就能焊接出独具巴基斯坦特色的拉克三蹦子。更令人难以置信的是，这样一辆三蹦子只需2万卢比，普通家庭攒点钱就能买一辆，让他们过上小康生活。而这种三蹦子竟然还能容纳6个人，这是不是让你感到惊讶呢？我们现在身处白沙瓦的一个小作坊，他们每天可以搭建近10个这样的6座三蹦子口站。因为在巴基斯坦，对拉克三蹦子的需求量非常大，主要原因是车票价格便宜，单程只需450卢比。对于家庭出行或走亲访友，无论去哪里都非常方便，甚至比一辆小汽车还要坐的人多。现在，我们看到一位老师傅将一块冲压好的铁皮固定在操作台上，他使用加长的省力杆将滚轮刀旋转半圈，一个标准的轮胎轮眉就被切割出来了，而且边缘处还精心加上了一层小包边，这是对工艺的极致追求。在铁皮的两边，老师傅分别点焊一块小铁皮，这2块铁皮的角度是不一样的，正好用于连接尾部的铁皮。然后他使用方管和铁皮将它们连接在一起。在整个焊接过程中，巴铁师傅都使用着 J506的焊条。由于支架对强度要求不高，每个连接点只需点焊就能满足使用要求。至此，三蹦子车厢的侧板已经简单的焊接完成。接下来，他们将一根足够长的方管折弯成长方形，每个折弯点都经过了精确测量。因为专业的事情离不开专业的工具，完成折弯后，多余的方管被切掉，接口处再次进行点焊，就完成了整个过程。对于车厢顶部的棚顶支架的制作过程是如此令人惊叹。通过将折好的方管进行焊接，这些薄薄的方管竟然能够承受700-800斤的重量，这简直难以置信。而侧板的焊巴则使用角磨机进行简单的打磨，这样做不仅使其更加平整，还增添了一些手工的情趣。这堆铁皮被用作底盘的护板，它们是通过机器冲压完成的，因此非常完整，手工无法达到这种效果。然后通过定位器将2块铁板焊接在一起，一侧各1块焊接的铁板决定了侧板的位置，在左右2侧再次点焊以增加稳固性。现在使用专业自制的工具对铁皮进行折弯，刚刚焊接在底板上的铁板发挥了很好的作用，两边折弯的角度完全对称。随后将侧板直接卡在相应位置，并进行简单的点焊，核对位置和缝隙。另外一侧的操作也是一模一样，尺寸完全一致，完全复制。接下来将边缘和底板上的铁板进行焊接。横梁选用相对结实的角铁，如果横梁不够结实，车厢会在风大的时候摇晃不稳。但是巴铁师傅考虑得很周全，选择了结实的材料，并将其用在正确的位置。中部使用一根铁圆管作为支撑，这样可以在行驶过程中减轻顶棚对侧板的压力，使侧板两侧产生一定的拉扯力。实际上，这个三蹦子和以前的马车是一样的，只是取代了马驱动，改为了摩托车驱动，并且增加了司机座位，最多可载7人。一趟活下来，收入可观，除去油费，净利润相当可观。在国产组装摩托车面世之前，三蹦子并不常见，因为主要以进口摩托车为主，而进口摩托车价格昂贵，谁愿意将进口摩托车改造成载人三蹦子呢？但随着国产组装摩托车的兴起，100cc 的国产摩托车成为热门产品，这个载人三蹦子就是由国产摩托车演变而来。因为国产摩托车价格便宜，改装成三蹦子能够发挥更大的价值，从而形成了一条产业链，至少解决了一大批人的就业问题。在色彩运用方面，巴铁师傅展现出了出色的才能。每一辆三蹦子都采用了不同的色彩搭配，几乎包括了市场上所有的色系。在巴基斯坦的街头，到处可见艺术卡车和艺术大巴车，所有盈利的交通工具都被装饰成艺术品，展示着巴铁独特的文化风格。这些特殊意义的艺术装潢据说能给巴铁带来好运。他们选择了鲜艳的颜色，让人从远处就能注意到三蹦子驶来，只需招手就可以上车。经过1晚上的干燥，油漆已经完全干透，这种颜色在街头非常吸引人，至少能一眼就吸引注意力。现在师傅们正在为三蹦子安装一些车厢附件，虽然小小的塑料布有点让人摸不着头脑，但它的真正用途还不得而知。塑料布在底部用作遮挡还容易理解，下面也可以放置一些简单的行李。尾灯是巴铁工厂自主研发和生产的，专门为三蹦子定制的，固定方式也非常简单，只需用螺母锁紧即可。在行驶过程中，吊尾灯也是很常见的。现在老师傅正在为三蹦子刷胶，他使用了废弃的轮胎皮做成防滑垫，涂上胶水后直接粘贴在三蹦子的踏板上，即使下雨天也能提供良好的防滑效果。废物利用也是巴铁师傅们玩得非常出色。眼前这些零件是底盘组装的所有部件，其中大多数是其他工厂生产的，底盘材料也非常坚固。看到板簧减震器就能知道它的质量非常扎实。在选用减震器时，肯定也尽量降低成本。虽然没有考虑到舒适性，但板簧减震已经是一种很好的待遇了。相比焊接车厢来说，板簧的安装更容易。现在老师傅拿来的是三蹦子的后桥，
它的造型也是巴铁工程师自主研发的，只需3根圆管就能制造出一个完美的后桥。固定方式与卡车相同，使用板簧 U 型螺栓连接后桥和板簧。虽然小巧精致，但该有的零部件一个也没有漏掉。4颗螺栓足以固定住轮毂，后轮还配备了刹车，还贴心的加装了平衡拉杆。这辆车拥有强大的传动链条，正常驾驶下绝对不会断裂。考虑到100cc 的动力和6个乘客的载重，这是非常重要的。现在，这辆载人3蹦子的底盘已经完成了组装，接下来底盘和车厢将被组装在一起。我们只需将车厢卡在底盘的角铁上，并用螺栓固定连接。总共有6颗螺栓需要固定，这将确保车辆的牢固性。车顶棚采用类似船一样的塑料板制成，由 ABS 工程塑料制作而成。除了冰雹，它可以很好的防止雨水滴入。现在，巴铁手里拿着的是装饰贴纸，他用抹布擦拭车厢上的灰尘，然后像贴手机膜一样仔细地将贴纸贴好。他还使用毛笔描摹了一些字母，蓝色油漆的选择非常到位，品牌名字也是在最显眼的位置。车顶上装有2个射灯，这样在晚上也可以吸引乘客。仅靠摩托车的大灯是不够的，车灯的位置安置得非常合适，直接照射前方。车顶也用蓝色油漆进行描绘。巴铁师傅非常注重细节，并且画得非常稳定。至此，3蹦子的外观基本完成。我们采用简约风格，合作工厂还提供了全新的坐垫，中间配备了靠背，确保能舒适地坐下6个人。通过螺栓固定靠背的上方，并使用插销固定下方，底部则无需使用螺栓。现在，合作工厂将摩托车的前部送来，这不再是2手翻新品，而是一个特别定制的全新摩托车。老师傅小心翼翼地卸下了这辆全新的摩托车。现在我们需要将车厢和摩托车组装在一起。车厢的前部连接支架变成了摩托车的双叉臂，我们使用超长螺栓将其连接在一起，并安装司机师傅的坐垫，这样一个3蹦子就简单的前后连接在一起了。现在，这台手工打造的7座100cc 载人3蹦子就已经完工了。虽然我们国内如今已经很少看到3蹦子了，但是小时候每次放假回家，这是必坐的交通的工具，承载了80后的我们满满的回忆。就让3蹦子继续在国外发光发热吧。